长恨歌，白居易，第六州。蜀江水碧，蜀山青，圣主朝朝暮暮情，行宫见月伤心色，夜雨闻铃肠断声。翻译解释：蜀地山清水秀，引得君王相思情，行宫里望月满目凄然，雨夜听曲声声带悲。天旋地转回龙驭，到此踌躇不能去，马嵬坡下泥土中，不见玉颜空死处。翻译解释：叛乱平息之后，君王重返长安，路过马嵬坡，睹物思人，徘徊不前。萋萋马嵬坡下，荒凉黄冢中，家人容颜再也不见，唯有坟墓躺在山间。君臣相顾尽沾衣，东望都门信马归，归来池苑皆依旧，太液芙蓉未央柳。翻译解释：君臣相顾，泪湿衣衫，东望京都心伤悲，信马由缰归朝堂，回来一看池苑依旧，太液池边芙蓉仍在，未央宫中垂柳未改。